变，依然还爱你。我的心跳从这一刻只为了你呼吸。分离让我尝尽相思的苦，遗忘该如何忘记。轩哥，怎么跟裴荣吵架了？没有，就是想一个人喝喝酒。哎，你是不是又跟琳琳吵架了？轩哥，听说你已经替小维找到夫婿了。是。嗯，那就好。不知道琳琳为什么对小维很有偏见，总觉得有一天他会把你抢走。他怀疑你之余，连我也不相信，说天底下的男人都一样，所以才跟佩蓉想出这个办法，把小维嫁出去，一了百了。你说什么？你说他们要把小维嫁出去？实际上是想赶走小薇。难道你这都没看出来？唉，也难怪，你又不是女人。可是全太阴城的女人可都看出来了。你想想，丈夫身边有那么漂亮的一个红颜知己，哪一个女人能放心得下？哪一个女人又能忍受得了啊？但是一向温柔贤惠的佩蓉竟然也跟普通女子一般见识。怎么会这样？小姐，小姐，姑爷喝醉了，姑爷喝醉了，小姐，小姐，姑爷喝醉了。生哥，生哥，你怎么醉成这样？我没醉，放手。你没事吧？佩蓉，你实话告诉我，你把小薇嫁出去，你是真希望她幸福，还是想把她赶走？佩蓉姐当然是希望我幸福，申哥你别乱想。你别说话，我问你，你是不是怀疑我们两个有伤？说没有。说呀。是，我怀疑过。佩蓉，你是我的妻子，你都不相信我，你叫我这个做丈夫的心里怎么好受？申哥他喝醉了，对不起，是我这个做妻子的不对。那还不向他道歉？不用了，真的不用了。说话呀。
是我这个做妻子的小肚鸡肠了。这样你满意了吗？裴文杰，不要拉他，跟我走。小姐，申哥，喝杯茶吧。你昨晚喝醉了，要不然我去请佩蓉姐回来，你们聊一下，别再斗气了。我是喝多了，但是我很清楚我说过什么。我回来看看我爹娘，过两天就回去。看见你和生哥吵架，我觉得很难过，而且你们两个吵架的原因是为我就更内疚。想为自己一个人无亲无故，幸好有你们收留了我，你还把我当成亲妹妹一样，我真的觉得很幸福。但我明白，我总不能让你和生哥照顾我一辈子，我知道你想让我成亲是为了我好。既然你和生哥都想让我成亲，小薇就听姐姐的安排。我不是为了你好，我是怕你抢走生哥，我故意赶你走的。我明白你的感受，我也是女人，但是我相信姐姐，你也是为了我好，是吗？我有东西要送给你。这个是我雕的，之前我也雕了一个送给申哥。你看看吧，我本来打算再雕一个送给小柔，还想雕家里其他的人，只怕是没有这个机会了。
生哥，我们已经谈过了，裴蓉姐是真心为我好才帮我安排亲事的。那天她是因为生气才会乱说话，生哥你别误会了。好了，你们俩别这样，我嫁人还希望得到你们俩的真心祝福呢。你真的愿意嫁人？我当然愿意了，这个婚事是你还有姐姐你们亲自为我安排的，我当然愿意。好，好，佩蓉啊，那天是我态度不好，对不起，你别往心里去。你干嘛那么开心啊？我真是不明白了，你那么喜欢王生，就让他们俩吵架不是更好吗？为什么花那份心思让他们俩和好呢？他们俩吵架但心里面还是想着对方，和好是迟早的事，既然如此倒不如我来帮他们。有用吗？当然有用了，是我让他们俩和好的，以后他们俩就一定会对我心存感激。生哥不用多说，他已视我为知己，而佩蓉呢，对有恩于他的人，不管他有多不满，他不能也不敢再搞出什么花样。干嘛那么麻烦？你不觉得这个游戏越来越好玩了吗？而这个游戏的主宰者就是我。姑爷，见过王都尉。袁公子。王夫人。请。恭喜啊！谢谢。只有袁公子才能配得上小薇姑娘啊！可是现在还没有得到小薇姑娘的答复，如果真能成事的话，袁某一定请诸位过来喝喜酒。谢谢。袁公子慢走，慢走，袁公子。袁公子有礼。小薇不请自来是不是很唐突？没有，不知小薇姑娘亲自来访找我是有何事？没有什么特别的事，我只是好奇是什么样一个人会让王大哥把我嫁给他。看到公子果然是一表人才，而且还是个举人，真是才貌双全。小薇姑娘，你不要这样。怎么了？我有那么可怕吗？常言道，男女授受不亲。小薇姑娘，你请自重。你不是想娶我吗？摸一下你就授受不亲，怎么做夫妻？过了门成了亲，那才是名正言顺；名不正言不顺，那就是乌眉苟合。我袁某不是那种人。袁公子，你真是一个君子，刚才小薇只不过是想试试你而已，请别见怪。我就奇怪小薇姑娘怎么会这样。怎么了？不知廉耻吗？不，袁某不敢，袁某不敢。其实这次来除了想看清楚你之外，小薇还想让你看清楚我真正的一面。
小薇姑娘，你不要这样。睁开眼睛。你觉得咱们这么做对吗？怎么了嘛？那个猿人虽说是不错，但是把小薇嫁给他，小薇真的就能幸福吗？啊，你是在担心这个呀？你放心，玲玲和韵韵已经去临县问过了，他们袁家的声誉很好，镇上的人对猿人的评价也很高，我相信小薇跟着他一定会幸福的。你相信？嗯。但是嫁的人是小薇啊。我是突然觉得啊，咱们现在干的这个事情，就像是当年我爹逼咱俩结婚一模一样，完全不顾他人的感受，自己的婚事反而要让别人来安排。这种感受你应该很清楚。对，生哥你说的对，我们不应该不顾小薇的感受。生哥你放心，我待会儿就跟小薇聊聊，如果她真的不想嫁给那个猿人的话，那我们就别勉强她了。姑爷，小姐，不好了不好了，出大事了出大事了。别慌，慢慢说。今天早上发现猿人死在大街上了。哎，起来吃东西了啊。人呢？哎，杨刚呢？还睡？切！啊！他的心都被挖掉了，一定是杨刚杀人越狱。你马上带人去小李各处搜查杨刚的下落。是，走。门锁着。哎，对了，我来的时候牢门的锁没有动过的迹象，杨刚怎么逃走的？据第一个发现的狱卒说，当天晚上牢房的大门上了锁，而且狱卒当天晚上把钥匙带回了家，直到杨刚逃走后，钥匙都一直在他的身上。哎，杨刚会不会用备用钥匙越狱啊？钥匙只有一把，没有备用的。难道那杨刚会穿墙壁吗？你傻呀你，他要会的话他早就逃了。哼，这个事儿太邪门了。不行，我得占一卦算一算。这个杨刚凶残成性，杀了那么多人，我再多派些人去城里搜查。静平、静安，你们通知兄弟们到各个城门驻守，如果发现可疑的人马上带回来。是。
到底是什么人？为什么要把我带出来？我是什么人那并不重要，反正以后我就是您。刚才你用我的招式杀死那个狱卒，你是想把罪名都推到我身上？哎，你倒是不笨呐，我这绝妙的办法可是想了很久才想出来的。哼，你放心，我绝不会让你得逞的。嘿，我也绝对不会让你不让我得逞的，不信你看那。心都挖出来啊！从他们的致命伤看来，杀他们的人跟杀狱卒的应该是同一个人。这杨刚简直就是一个疯子，连杀这么多人。杨刚第一次杀人是为妹报仇，可这次杀人的动机是什么？这些人都是被挖了心。杨刚是一个杀手，杀人有很多种方法，应该是取一不取难。我真搞不懂他是要杀人还是要挖心。盛哥，你现在还认为这些人都不是杨刚杀的吗？不好了！哎，不好了！哎，李大人也被杨刚杀了。哎，听说李大人死得非常诡异。他是在准备升堂的时候被人挖心的，但居然没有任何人看到。不会吧，现场那么多人就没有一个人看见？是啊，我觉得凶手应该是趁所有人低下头的时候。这个杨刚这么厉害，你想想看，不厉害的话他能在公堂之上杀了李大人。咱北太阳城真的是越来越乱了。对呀，我有几个亲戚已经打算要搬走了。哎呀，早知道我就不让高翔去护城卫队了，现在捉拿这个杨刚归案比打仗还要危险呢。谁说不是？
睡着了吗？还没，睡不着。你呢？我也睡不着，想事情。李大人的事啊？对啊，虽然大家都说李大人是杨刚杀的，但是我总觉得这案子有些蹊跷，但我又拿不出证据来。不管这凶手是不是杨刚，他能把李大人给杀了，说明他的武功一定很厉害。我担心如果有一天你真的遇到了他。怕什么？我的功夫你又不是不知道，我都答应过你一定会小心一点的。那你听我说，我听大夫说过，假如有一天你真的受伤的话，一定要平息静气，不然血脉喷张，救治起来就难了。好了好了，我知道了，嗯，好了，睡觉吧。小薇，这些够你吃一段时间了。哎，你这个吃苍蝇的家伙，一次拿来这么多，你叫我怎么吃得下？嗯，没事，吃不了可以慢慢吃嘛。你真够笨的，这些东西放久了会坏，还会发臭。你是不是想让他们知道我在吃心？嗯，没事，臭了我再杀。反正你一次拿一个给我就够了。哦。哦什么？你要回我好的，真没礼貌。好的。还有，你这次杀了这么多人，连知府都给杀了，你闹出这么大的事情，如果让他们发现你的身份怎么办？这你可以放一万个心，我想到了一个绝佳的方法，绝对不会让这些笨蛋发现的。说来听听。不如你猜猜看。有什么好猜的？反正你别给我出错就行。还有一件事，你在外面怎么做我不管你，但千万不可以在这府中杀人，特别是我的生哥，知道吗？回答我。好的。那好，这里没你的事了，走吧。是。当时我们几个兄弟都在公堂上，李大人正准备升堂，忽然听到一声惨叫，我们再过去的时候，李大人的心已经被挖走了。有这样的怪事？血迹估计是凶手在杀死李大人之后剖腹挖心时留下的。你见过这样的野果吗？这种野果一般都生在城外的龙泉谷上。
头毛毛算什么好汉？有本事出来给我打呀！小姐，饭菜都准备好了，再多等一会儿吧。嗯，嫂子。哦，高大哥。生哥在吗？他不是跟你在一起吗？没有啊，我去医院找他，他不在，我以为他回来了。他不会出什么事了吧？不会的，生哥他武功这么好，不会有事的。对啊，我马上派人去找，相信很快就能找到他，你们放心。只能将你。
哥呢？坛城里里外外都找过了，没有盛哥的消息。小姐，找到姑爷了，小薇姐带姑爷回来了。在哪儿？在那儿，抬进来了。盛哥，赶快送穆里去，快点，快点。嫂子，我去找大夫。好，快。哎，小薇，盛哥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我也不知道，我找到他的时候，他已经昏迷不醒了。哎，你怎么了？是不是太累了？待会儿让大夫给你把把脉吧。不用了，你还是快去好好照顾生哥吧。小薇，这次真的很感激你，要不是你的话，生哥不知道会怎么样。不用谢我，生哥他也是我的救命恩人，我就算拼上我这条命，也不会让他有事的。谢谢你。申哥，美容，美容，真的是你，我以为我再也见不到你了。我也是。我记住了你跟我说的话，裴蓉是你救了我。好了，大夫刚刚交代过，一定要让你好好休息，闭上眼睛再睡一会儿吧。
你给我出来！圣人，我不是跟你说过吗？我不许你伤害王胜。我没有，我真的没有，都是他自己不小心掉下山崖的。你还狡辩！现在他们比以前更恩爱了，这都是你害的。你不要再打了，这样你会伤元气的。你要打是吗？你要打，我自己打我自己。你给我滚！我去给你找个信来，给你补补元气。滚！滚啊！王胜，是我拼命去救你的，可你的心里还是只有他一个。我不管，不可以，你的心里面只能有我。